人赛，过去凭借一首《江南 Style》风靡全世界，收获了超高人气。日前，他在社群平台上传了一部舞蹈影片，影片中的他翻跳了网络上的高人气越南神曲，但粉丝关注焦点丝毫不在舞蹈，而是纷纷留言批评赛的身材管理失败。影片中的他比之前瘦了许多，粉丝们纷纷提醒他要做好身材管理，别再继续瘦下去了。赛也一一向留言的粉丝道歉。事实上，粉丝并非真的批评他身材，而是担心他突然变瘦会出现健康问题。随后，他还分享自己狂吃拉面的影片，表示自己会努力增重。双方的互动实在是太有趣了。